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拉美武术训练营。我是北京体育大学中国武术学院教师宗维杰。今天由我来给大家讲解传统仰式八十八式太极拳。八十八式太极拳，我们分十个小节来进行讲解。第三节动作的讲解，这节课我们从第十三动十字手到第二十三动闪通臂动作的讲解，下面请看这组动作的正面的完整演示。十三，十字手。十四，抱虎归山。十五，斜揽雀尾。十六，肘底看锤。二十一，左搂膝傲骨。二十二，海底针。二十三，闪突臂。下面请看传统仰式八十八式太极拳套路演练中的第二组动作的背向演示。十三，十字手。十四，抱虎归山。十五，斜揽雀尾。十六，肘底看锤。右倒卷弓。十八，斜飞式。十九，提手。二十，白鹤亮翅。二十一，左搂膝傲步。二十二，海底针。二十三，闪通臂。
组动作由11个动作组成。首先，十字手第13动。我们从如风似臂以后到十字手，这时候我们出现了方向的变化。重心在左腿的时候，我们要换重心，后腿放松。放松的同时要敛臀立腰，大家看，有的时候有的同学直接把重心往回移，这个时候要求一面重心回移，一面右转，右手的意识有横掠，所以右手、右背、右肩注意松沉，扣左脚扣正，这时候要求你的重心高度不要发生变化，再以右脚跟为轴向右外摆，掌心逐渐斜向下，重心再回到左腿，右脚以脚跟为轴，脚尖内扣，脚跟提起，脚前掌点地，形成十字手。这个十字手，两个手的手腕相交叉。我们在重心回移的时候，刚才说了，有的时候容易出现什么？右腿。大家看，右脚的踝关节不放松，膝关节往上顶，形成重心起伏，重心往上起，凸臀。大家看，这是从侧面看，要要求什么？敛臀立腰，背往后倚靠，后背倚靠。这个时候还要求什么呢？右手要往外打开，现在他的右手也没有打开，应该什么？一面重心后移，一面向右转体，走，打开，对，左手注意。经常有人练习的时候什么？左手丢了这个意识，一丢就容易往下松，所以这个时候不要丢，右手主动手，左手辅助手，但是左手虽然辅助手也非常重要，右手往外展，左手也往外展，右手的主动它的意识更多一些罢了，但是左手也一样不能丢。好，把重心回到右腿以后，以右脚尖外摆，右脚跟为轴，这时候要松，从侧面看容易出现凸臀塌腰，松下来，敛臀立腰。好，接着重心回到左腿，扣右脚，对，在收右脚的同时敛臀立腰，注意这个时候敛臀立腰，很多的时候什么呀？塌腰凸臀，从侧面看，敛臀立腰。好，逐渐走，展开，对，手展开，放松。那么我们在走的过程中，它的动作意识是做什么呢？它的攻防用法是做什么呢？大家右手展开的时候，我说了，意识在哪儿？在自己的右手，对吧？假设对方在你后面偷袭你，那你在走的过程中扣脚转体，转体干嘛？要继续进攻，右手也可以推掌搂抱都可以，所以这个一面重心后移，一面右转，眼神左手意识也是不能丢，伸展出去，这时候再回来，这一扣脚的时候容易出现凸臀吧，把它再立起来，虚灵顶劲，立身中正，收脚成，稳住重心，高度是不变的，稳住重心啊，不要出现波浪式起伏啊，一定要稳住重心。好，再来一遍。好，一、二，展开，三、四，扣，五，慢慢慢慢稍站起。好，我们十字手以后，两腿自然站立，两手
在体前交叉成十字。接着我们要做什么？抱虎归山。这个动作大家在做的时候又是出现方向性变化，在它的转向右转，去腿扣脚，转九十度以后再向斜角转大概三十度，出现了斜角三十度的搂推抱虎归山的动作。好，走，斜走揽雀尾，大手挤展开，走回引，下沉按，往前按出去。好的，停。这个时候我们做的时候啊，十字手右手在外，左手在内。当我们转体的时候，我们的左脚以脚跟为轴啊，一面屈腿，一面下蹲，以脚跟为轴，脚尖内扣，两手上下相合，右脚脚跟提起，然后把它以前脚掌为轴捻转，接着转九十度以后再转三十度，接近120度，搂腿出去，展一下后脚跟，抱虎归山。大家听这名字啊，好像什么呀，右手一个搂抱，所以这个右手的动作意识一定要饱满。我们在做这个动作的时候，一，它不是在腹前，你看这在腹前动作气势就没有出来，对吧？我们在这合完以后，好像侧面右后方有人踢来，我要漏，我要推，漏推出去。如果对方挨得近，搂抱出去，攻防意识一定要出来。所以右手虽然看着哈，动作幅度好像很小，但是意识不能小。搂推的时候合劲儿，下手往下沉按，前手往前推，背往后撑，提顶竖向。好，来，十字手以后走，一，重心右移，以左脚的脚跟为轴，脚尖内扣，二，转体出步，搂推。这个时候一样，右手的食指对准自己的鼻尖，沉肩坠肘，手臂有一个下弧形，右手往下松沉，右肩注意不要太往后，右肩微往前一点点，对，合住含胸把背，斜揽雀尾。前面我们是抱虎归山，大家知道正揽雀尾正前方彭捋脊按，那么斜揽雀尾呢，其实是一个道理的，只不过我们方向发生倾斜。那接的动作注意，抱虎归山，斜前方，揽雀尾接的时候，右手起，左手悬臂，左手到自己右手小臂的斜下方，我们转过来，抱虎归山，微有一点斜，这个时候我把右手臂瞬间转腰，右手在自己左手的斜前方，好像两手把对方的手臂合到自己的两手臂之内，捋，直接往斜后方捋。假设对方的左手臂过来，我的左手握住对方的手腕的内侧方，右手在对方的肘臂上侧方锁住对方的肘关节，形成一个捋的动作。所以在这个地方嘛，这个地方走的时候一定要注意锁住对方肘关节，不要正关节走，正关节走没有用，反关节走啊，捋。好，
谢谢。这个时候走的时候注意，立腰立身，前腿蹬的这个劲，通过脸臀立腰，到达两手。立身提顶，不要因为转腰带臂，身体出现歪斜。从这面看，斜前方一点点，走的时候出现身体的歪斜，脸臀立腰。立到哪儿呢？到两个手掌根的部位，掌心，整个手掌。前腿胯根一定松沉，前腿蹬的力达到自己的后背，达到自己的两掌。后腿一定要松沉，不要一起顶进，后腿松沉，转腰带臂捋到自己左后方45度，回到我们原来的位置，抱虎归山。做完以后，左手外旋，右手顺着转腰，把右手到达自己左手臂的前端。好，脸臀，看，立腰，脸臀提顶，前腿松蹬，转腰不转胯，转腰不转胯，不要连胯一起转，脸住臀，尾捋中正，这再搭上手，左手搭到右手手腕内侧，帮助右手臂向前打挤，展开往回引，引到自己胸前，到腹前，由腹前再到胸前形成的按斜的揽雀尾和正的揽雀尾其实是一个道理。它的方法是什么呢？从捋打手到挤，再到按，做出去。所以这里面的手法一定要做清楚。我们一般做正揽雀尾的时候是捧捋挤按，捧转腰捋搭手挤展开手按，捧捋挤按。在八十太极拳里面呢，它是从抱虎归山接，所以直接接手接住对方手就捋回来了，所以前腿蹬的力通过腰的拧转捋到自己左后方，再转过来搭上手形成挤，这个挤也是一样，后腿松蹬。太极拳讲究动之则分，你看后腿的松蹬，脚往下踩，左脚往下松踩，右脚也往下松踩，力到哪儿呢？达到自己手臂的前端去，左手辅助它，周身是一个劲儿，但是后背呢，你看走的时候后背还有后撑劲儿，它不是只是前，动之则分，有前有后有上有下，腹部沉实，气沉丹田，弓到前腿，展开前腿蹬往回引，你看凡是往后倚靠的动作，前腿的松蹬劲过来，两手的引劲回来，这时候不要这么去往下按，一定松沉，这个松沉气往下沉，但是顶要往上起，你看动之则分，头虚灵顶劲，脚往下松踩，腹部沉实，这时候按往前推按多少，往背要往后撑展多少，不是一味的往前扑，胯跟这儿要松沉，立腰，后背往后倚靠，手往前按，提顶竖向，脚往下踩，腹部沉实也是一样，非常重要，形成斜揽雀尾的动作，方向斜前方。走，肘底看锤，一重心回到左腿，二重心再回到右腿，注意重心高度，脸臀调整身形，三摆左脚，四悬臂，五肘底，对，看锤，好的，停。
这个角度我们出现什么呀？转的比较大啊，我们在走的时候它比180度还要多，因为我们前面多转了一个30度，所以我们要接近210度。那么我们从斜揽雀尾做完以后，大家看，一，后腿放松，立腰立身，提顶竖向，左手平捋，右手手腕放松，画弧。二，重心大打左侧一侧，我们再回到右侧，抱球，调整身形，很小的动作，但是一定要调整身形，调整成中正的姿势以后，我们再做下一个动作就好做了。你看，摆脚，摆脚的时候一定是什么，后腿的蹬展用腰取代，腰带手臂去走，落右脚，你看右手往回裸拽对方，裸拽以后左手顺势劈掌，形成肘底看锥。这时候我们又出现了虚步，是前脚的脚跟落地的一个虚步。我们白鹤亮翅是脚前掌点地，这时候我们是脚跟点地。好，来，斜揽雀尾做完以后，大家看他的左手平捋，假设我从侧面横向击来，他抓住我手，对，右腿蹬地，立腰，脸臀转腰带臂，把我往左后方引带。好，右手松腕，注意手臂一定要虚掖，对的。好，右手在引的时候再走，看攻防，右手要悬臂，比如我的手跟他手搭上手啊，都是捧手，他要悬臂，把我的力的方向引化出去。本来比如我俩都捧在这儿，他要悬臂把我的引化出去，把我的方向不要作用在他的身上啊。好，这个时候再抱球过来，上手在低点，对，与胸同高，下手与腹同高。好，接着走，你看左脚一外摆，左手右手形成一个一前上一后下。好，停。那么这个两手你看左上右下是一个分的一个劲，假设我们来接手，假设对方冲拳过来，裸手下手裸手，这手要怎么样分出去啊，所以两手一个分的劲，左手往左上，右手往右下。我们再接着走的时候抱球，你看左上右下转削砍，右手一个削砍，假设对方来过来左手冲拳，假设对方左手冲拳，我的左手从对方的外侧手去接，接手以后要有削砍，所以意识要到达，好，到达自己的小指一侧。我们从这里大家再看一遍啊，调整身形以后，你看摆，意识到达左臂的前外端，右手往下松沉的劲儿，接着再走，左手接到对方裸手，右手削砍，右手再裸来过来冲拳，右手我假设遇到对方，我再有一个什么呀，抓住对方往回裸，往回要干嘛，引带，因为他离着我很远，我这手劈的话我劈不到他，那怎么办啊，我要把他往我这自己身这个方向裸带以后离我近了我再去劈。好，那么到这儿以后裸带回来劈出去，这个两手的合劲儿一定要足，它不仅是两手的合劲，背往后撑劲，脚下踩劲，那脚底下蹬的这个劲到哪儿去，通过腰的传导到达前手去，到达右手往回的裸拽的劲，到达头顶的虚灵顶劲。所以说我们在练太极拳的时候要遵循太极拳的理论，
动之则分，静之则和。好，咱们再来一遍啊。好，肘底看锤，一、二、三、四。好，我们接着第十七动，左右倒卷弓走。注意松沉，支撑腿，展开，对，前手展开，手指，好，提大腿，带小腿，撤步，推掌，后背，前手，腹部沉实。再做第二个，展开，松右胯根，两手臂展开，走，提大腿，带小腿，撤步，前手松沉，推掌。一共做三个，再做一个。展开，松左胯根，对，好，撤步，推掌，好，停，我们肘底看锤完了以后，需要走三个倒卷弓动作，那么这里就出现什么呀？撤步，往后走的，我们有进步，往前走步伐，那么撤步往后走。它虽然是往后走，但是呢，它是一个撤步，是头的方向还是正前方？大家看，一越是转腰带臂松沉的时候，两腿越要松沉，沉胯根。这个时候容易出现什么？起前胯根，所以前胯根一定松沉。前胯根松沉的时候，一定后怎么样？脸臀，有人就出现凸臀、塌腰。这时候一定要脸臀落胯、立腰，后腿大腿比较酸。再走的时候，注意一动无有不动，提前腿，前手要有一个往下松沉，它走的幅度很小。右手呢，屈臂，把手收到自己右耳侧。再撤步，注意左脚还是外四十五度方向，脚尖的方向四十五度方向落脚，前脚以脚前掌为轴，脚跟旋成前脚脚尖的方向冲正前方，右手食指的高度与自己鼻同高就可以了。好，接着再做转腰不转胯。为什么转腰不转胯？一转胯，整个全翻起来了。它要求是尾闾中正，立身中正。这时候尾闾是斜的，所以我们要尾闾中正，松胯根。转头，撤步，提大腿，带小腿，撤步，推掌。再做一个，一共做三个。舒展开，注意这个时候两臂悬臂舒展开，眼睛从后手的方向看出去，两个手臂打开接近135度，也就是说前手臂是正前方，后手臂顺着往自己右后45度方向展开，两个手臂的夹角接近135度。好，重心再沉实，右腿前手往下松沉，看前手在屈臂的时候，前手往下松沉，它走的幅度很小，但是它在动，一动无有不动。背往后倚靠的时候，大家注意，后脚一落地，脸臀立腰，背往后倚靠，倚靠的同时，两手相错，错掌捻转前脚掌。以前脚掌为轴，把右脚捻正。所以我们从前看一下，假设我做到最后一个，看，一，前手松沉，撤步往外45度方向落脚，你看脚跟内收，这时候脸臀立腰，推掌出去，不要歪胯。脸臀立腰，
可以看一下自己的衣服的扣子这块，它是松沉是什么？是垂的啊，不要做完了以后歪的、拧的，一定是松沉的，围履一定是中正的，不要歪胯，哪边都不可以歪，围履一定是中正的。两手是相错，你看前手往回，后手往前，两手是相错的，这个错掌跟你后背含胸拔背，后背的往后撑劲和提顶的劲，脚往下踩的劲，气沉丹田的劲，肩肘松沉的劲，是同时进行的。好，我们接着往下走。好，我们从这儿倒卷弓做完以后，我们做十八洞斜飞式。好，抱球撤脚，以左脚的前脚掌为轴捻转。好，正南偏西三十度斜飞式。好的，停。我们出现斜飞式的时候呢，这个方向角度也是发生了这个比较大的变化。那我们在做的时候，假设我们从正南的方向起势，那么我们在做倒卷弓做完第三个以后，把右脚收回来，两手变成左抱球，右脚收到左脚后方，左脚脚跟提起，以前脚掌为轴捻转，接着我们再提起这个右脚，向正南偏西三十度角的方向斜飞式。这个时候我们的角度出现了大概接近120度的转体。斜飞式这个动作大家都知道，我们主要是什么？两手分撑的这个意识。所以我们从攻防上来讲，假设对方左手从我的左侧，比如说大嘴巴啊打过来，那么我在做的时候一定要拿住对方的手腕，拿住以后我一定要上我的右步，上到哪儿呢？上到他的腿的后方。为什么呢？是因为我们要把他截住，不让他跑，截住他后退的路，然后用我们的右手臂外侧方，等于是分拨出去，把后脚，好，把后脚的退路给堵上。所以这个动作的幅度大家看的时候也是比较大，它是一个分掌的动作。我们前面讲基本手法的时候有分掌，在这里就体现出来了分掌的动作的用法。那我们在做第三个倒卷弓做完以后，你看，一还是一样转腰带臂，两手合抱，两手合抱，调整身形，脸臀立腰，左脚以前脚掌为轴捻转，这个前脚掌为轴捻转的时候，你看它都在动。接着上步，我们这个合掌，看合掌以后分掌，后腿的蹬进过来。所以这个时候如果你一起跨，这个分撑劲就不在手上了，手臂上就什么，这个力大打折扣，一定要脸臀落胯，用后腿的蹬劲是一个整劲儿到达自己的右手臂斜外侧方，形成斜飞式这个动作。好，来，斜飞式以后接地19洞，提手稳住重心，一跟半步，二重心落左腿，右腿提起，
形成提手动作，方向还是刚才斜前方30度。好，停。这个提手跟我们手挥琵琶有点接近，但是它是什么？右手在前，左手在后。我们叫斜飞式的时候，斜前方30度，这个时候容易出现重心起伏，因为斜飞式动作相对来讲步幅较大，跟半步重心向前移，跟半步的时候一落左脚，容易重心往上起，出现重心起伏现象。这个时候一定要稳住重心。斜飞式做完，一，稳住重心，同时旋臂，左脚跟一步的一半，重心回到左腿，提起右脚，脚跟落，两手相合，方向还是正南偏西30度，两手的合劲，撑劲都要在动作完成时体现出来，既要有合劲，又要有前后的撑劲，所以背往后撑，手往前撑，提顶竖向。手法还是一样，假设对方从一侧过来，我抓住对方以后，合手，撅臂动作，所以两手的合劲都是往中线方向合。这是做提手，来，咱们再来一遍，斜飞式接提手。好，跟半步，转腰带臂。提手，好，20，白鹤亮翅，左转腰，右脚调整，重心移到右腿，起手提腿，白鹤亮翅，好，停。20动，白鹤亮翅，我们在前面第一组动作的时候也出现了白鹤亮翅，这个动作和上一动作白鹤亮翅其实是一样的。好，我在面冲着镜头啊，转过身以后，好，左转，左手外旋，右手屈臂合手，右脚脚跟提起，扣过来，扣到左脚后方，扣过来，两手合抱，好像抱球，但是它是过渡动作，转腰带臂。这个时候注意前腿的胯根的松沉，如果我们起胯根，就是这个动作，所以前腿的胯根的松沉，尾闾的中正非常重要。继续提腿，调整步幅，虚步，白鹤亮翅。注意右手臂，手臂呈圆弧形。从侧面看，在我身体的斜前方，再转到这个角度，大家从我的右侧方看，手臂一定是在我身体的右斜前方，这个时候容易出现，尤其初学者把手臂打到身体的右后方来了，然后提脚再跑前方来，有的同学甚至什么右手不回来，咧肩的动作形成耸肩动作，所以我们大家要做的时候一定要注意位置，动作一定是规范的，
跺脚以后起到右斜前方，接近45度方向，提腿，分掌，背往后一靠，前腿屈，后腿实，前腿可以随时拿起来，后腿支撑自己身体大部分重量。好，提手以后接百鹤亮翅。好，一转腰，二控制重心高度，三再转腰倒臂，注意自己右手的位置。好，四调整，五背要往后一靠，对，胯根要松沉，手臂要撑展，手臂撑展，手臂成弧形，注意这个角度不要过小，舒展开，舒展开，一定是大于90度。好，接搂小步，左搂小步，转腰带臂，收手收脚，斜后方，这个时候手再微往后展一点点，斜后方。好，出步，左搂右推掌。好，停。这个动作容易出现刚才比如这个手臂角度太小，微往斜后方，把自己的右肩打开，左手扶在右手臂的大臂的内侧方，微微低于大臂，因为我们在前面说这个搂小步的时候，我们讲了它的手法是有什么上下相合的劲儿，所以你要在上面的，你这个怎么往下去沉按呢？所以它微微的在大臂的内侧方下方一点点。我们从白鹤亮翅转腰带臂，这个松沉的时候注意肘，肘尖的意识一定要足。白鹤亮翅以后一转腰，这时候容易出现腰也往前跑，腰背还是往后松沉，往后倚靠的劲儿。二，这个肘一定要沉下来，裹肘，沉肘，收手收脚，把右肩打开，左搂对方，比如来他踢啊，用腿来踢，那我这个手要干嘛去？不让他踢我，哎，所以要搂。好，到这儿以后搂膝，你看往膝的这个前方啊搂，推掌推出去，推掌的时候容易歪胯，容易前后肩，所以大家一定要注意落胯正身，含胸八背，不要出现歪斜，立身中正。好，接着海底针22动，跟半步，一步的一半，落脚，提，前下插掌。好，停。出现一种新的手法，插掌。我们在手法练习的时候说了，我们有捧、捋、挤、按、推掌、分掌、冲拳、灌拳，这里又出现一个什么插掌，海底针往前下发插掌，这个动作从搂小步重心在左腿的时候继续沉实左腿，大家看，重心在左腿，左腿支撑已经很累，但是这时候重心不后移，立腰立身，你看这时候臀部一定要注意脸臀立腰，把重心完全支到左支撑腿来，
跟半步，这是一个跟步，右脚向前一步的一半跟步，脚尖的方向还是45度，一落脚，右手悬臂，松腕悬臂，从自己的右侧方提起，左手到体前搂，右手提到耳侧，掌心向着自己的耳侧方，然后调整步幅，前下叉掌。这个时候大家看，从侧面看，我的身体出现向前倾斜，不再是立身中正，但是他虽然身体向前倾斜，但他不歪。什么是不歪呢？大家看一下啊，比如我做搂膝腰部动作，一跟半步，二转腰带臂，你看左手提前搂，三还是保持中正。什么是歪？这时候身体是歪的，我要脸臀立腰，尾闾还是保持中正的。前下叉掌，左手按在自己左膝的外侧方，手臂撑成一个自然的一个弧形，掌根向下松沉，右手意识到达自己手指的指尖去，向前下叉掌。所以重心虽然在后腿呢，但是它有向前倾斜的角度，所以前脚也微微有一点点支撑，但是不要全部到前腿去，不要全部到前腿去，还在后腿，后背还要往后一靠，后背不是塌腰凸臀，还要脸臀立腰。这个时候后腿大腿支撑就比较累了。如果对于腿部力量比较弱的同学，他就会出现抖动，如果比较强呢，那还可以支撑，但是要注意，这个时候还是要脸臀立腰的，绝不能塌腰凸臀。好，这个动作我们在做的时候，假设对方冲拳，冲拳的时候，那么我的搂，搂开对方冲拳，前手搂开，下手是叉掌，一般叉掌的话都是往前下方当中去叉条，所以左手一定要把对方搂开，对方的进攻的拳一定把它搂开，然后叉掌挑分都可以，挑靠挑分都可以。好，我们接着往下做海底针，做完以后23动闪通臂，立腰立身，脸臀初步好分成。好的，停，大家看第23动，它叫闪通臂。大家看刚才他在做的时候，右手没有到自己头上方，而是在自己的头侧方，左手一般是顺着对方的哪儿呢，手臂下端，闪通臂。所以假设他横向击打过来，我接住对方以后，一般是顺着他手臂向前戳打推按。好，大家也知道腋下是最害怕戳打的，所以他为什么要顺着对方的手臂出去。那么我们在做海底针做完以后，不要直接起手，看臀部现在是突出了，周身是一个整劲儿，一动无有不动。你看，一面脸臀，一面拔背，把身体立起来，
提起左腿，左脚跟落地，右手旋拧，整个握住对方手臂旋拧，左手顺着退出，旋拧退出，膝关节注意不要冲过脚尖，一定沉胯落胯，膝关节在自己前脚脚尖内侧，立腰立身。好，再来，我们做的时候大家注意，你要说这么顺着去不好做，一定注意是什么旋拧，把对方手臂旋拧的话去击打对方，去击打对方腋下，或者说是旋拧以后的后背都可以，当时肋骨是这个地方击打起来是最害怕击打的地方啊，比较脆弱的地方，所以这个地方一定要，一般练习武术的这个同学都知道，两侧一定要护肋，所以闪通臂，注意击打的部位，怎么去击打，它的用法。好，我们从海底针接闪通臂，再来一遍。一，脸臀立腰立身，收脚。二，初步左脚跟落地，左手和右手一定要有一个分撑，前手往前，后背对往后，左胯收紧，右胯松沉，右手微往里一点，分撑劲要有，这个后手到后背分撑劲要有啊，前手的这个意识也是，后腿蹬得紧，肩肘松沉往前，好，收。好，第三节课我们就讲到这里，同学们再见。